好，今天给大家介绍的是弹幕互动玩法的拳皇直播间的搭建，这个是我亲自搭建的一个直播间，整体来说效果还是不错的，开播不到几分钟就能突破100人在线，也比较稳定。理论来说收益大家也可以看到，收益也是比较稳定的。我这个直播间搭建相对来说是比较麻烦的，因为这个拳皇呢毕竟是个格斗游戏，出招来说自定义出招有点麻烦，其他的还好，没有什么难度。但是这个游戏有一个致命的缺点，就是人气很好。人气越好的时候越容易被分号啊！你要是在20人呢，它可以播下去；一旦突破30人在线的，很容易被举报、被分号。那目前来说没有特别好的办法，所以我建议大家可以尝试一下口播。如果口播的话能解决分号问题，大家口播的话，这个收益要比挂机更好。这是纯挂机，我没有纯无人直播啊，没有任何的控制。大家可以去研究研究这个不同的玩法。如果说能够真人口播不分号的，那么这个游戏是非常有前途的，一天播个大几十万音浪没什么问题。好，我们接下来看看教程如何搭建这个直播间。首先我们需要一个拳皇的游戏软件，这个不用多说了。市面上很多拳皇，我就是挑了可能有10来款拳皇的版本，只有这款是比较好用的。其他的什么模拟器版啊什么的，都是用弹幕插件、整蛊插件的话是没办法运行的，很多招搓不出来。那么这个是可以搓出来招的，所以就选这个版本。那我们一般是选玩家和玩家对战或者练习模式。如果你真人播，选练习模式是最好的，因为练习模式可以做到无限的无限能量。如果是玩家对玩家的话，就有限能量，只有3个能量，用完就不能放大招了。所以看大家选择。如果纯挂机，建议大家去对玩家啊，因为这个玩家对玩家启动了以后呢是可以那个啥的，是可以选血条，不需要选血条的，你全自动无人操作，所有的东西命令指令交给玩家，让玩家自动去这个操作指令性，就每次到了界面输下去了，然后这个血量一开始默认的是这个1格，然后时间是这个无限，能量一开始是默认这个设置，我们只需要第一次把这个血量生命调高点，不然的话它一会儿就挂了，其他的不用设置，点确定开始游戏就行了。这是游戏里需要做的一个操作，剩下的还有一个要注意的就是在控制的时候，控制这个游戏里面需要设置的就是控制，因为我们的给大家用的整蛊插件不能识别右边的小键盘，所以我们需要把按键设置一下。按键设置就是在这里把这个01234全改成键盘上方的01234就可以了，重新定义一下上方的01234一对应一下就行了。别的没什么要注意的，就改这个地方。下面我给大家在整蛊插件里是做了所有的命令的，大家只需要导出配置就可以了。只需要导出配置就可以把我所有的命令导入到这个配置单里了，不需要去操作了。不然的话，你去配置要配置很长时间。我们要注意抖音号一定要说我们自己的。连接直播间，第一次点连接直播间的时候会提示有这登录界面，用自己的这个直播账号去登录一下就可以了。登录完以后擦掉就行了，这个界面你不用管了。我们去连接直播间，连接这里直播间就会这个开播后连接啊，一定要开播后再连接，不然的话这个弹幕是连接不上的啊。这么一些要注意的，其他的没有了。比如我的配置这样子配置这套复杂的出招表，你就可以直接拥有了。不然的话，你自己设置的可能一天都摸索不出来。这个也是我摸索了1天时间才把所有的招式都这个搓出来的。好，其他的应该就没有什么了，主要的难点就在招式设置上。和弹幕插件的选择，一般的弹幕插件是不支持格斗游戏的搓招的，因为里面有很多细节。其他的应该是没有什么了，主要就是注意分号的问题。好，今天的教程就到这里了，大家可以研究一下这个玩法具体怎么玩。最后给大家看一下我直播的数据，这是我的号，现在被封禁3天状态，曝光人数大家可以看一下啊，都是几万的曝光，这是分号以后数据反而差一点了。你看最好的时候1个小时40分钟就有23万曝光，1点几万的房间进入率是非常高的，只需要几场就能起号，我这就播了2场就起号了，看到没？这是首次开播，对吧？就几天就能起号，这样的号，而且给大家看一个数据啊，3-5场就能打上标签，看到没有？这个游戏标签第一位占比8.几，2次元，所以说打标签也好，干啥也好，拉流量也好，是非常好拉的啊！你看男女占比98%的男性，年龄占比还好，年轻人还偏多。说明年轻人也是比较爱玩格斗游戏的，这是一套数据啊，大家参考一下。看完这套数据，你就知道这个拳皇的这个潜力有多大了啊！但是就是目前分号问题不好解决，但是可以用来拉流量和打标签啊。如果你是播弹幕游戏的主播，可以用这个来快速起号。好，教程就到这里。